inside these passing days. Static channels on a vacant screen, lonely numbers on a cold machine. The signal fades out slow beneath the moon, knowing that you won't be coming soon. 吃个西瓜先，剪视频剪的我脑瓜子生疼。哎，先吃为敬。好甜呐、嗨，今天把头发染了，这个非常的好用，这个彰华汉草这个染发剂，它虽然给我发错颜色了，但是这个棕黑染出来比自然黑还要好看，喜欢。咦？但是今天天气非常冷，今天大理的天气才最高气温19度，然后最低气温17度，然后一直下雨。刚刚吃完晚饭，然后昨天在市场买的那个毛豆，一会儿准备煮个毛豆吃，嘻嘻笑。都剪好啦，整整一大盆，先撒点盐，给它清洗一下。喂，非常的惨，我刚才拿我那个和面的盆儿装那个毛豆那个汤来着，然后直接全裂了，又得重新买个和面盆儿。在冰箱里才放了1个小时吧，实在是忍不了了，拿出来一点儿，剩下的在冰箱里慢慢泡着吧。我现在非常的激动，是因为我的打耳器到喽，耶！然后等吃完饭就扎起来，然后正好我也刚刚做完我的那个黄油煎杏鲍菇跟西葫芦，非常的不错，哈哈哈哈哈！已经吃完饭了，然后准备扎耳洞，里面带这个消毒的棉片，还挺多，这么多，嘿嘿，耳朵都让我擦红了，擦太使劲了。已经画好了位置，目前是要扎5个。我还是先浪费一个，看看什么感觉啊。哦，得使劲压才行。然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刚扎完第1个，扎偏了，服了。疼倒是不疼，只是得做好心理准备。这怎么整啊？自己扎就是比较随机这个位置啊。你敢给我扎吗？那也会歪呀。不是，主要是你能看见我画的点儿，我自己看不见我画的点儿。这边耳朵完事儿了，这边也扎完了，然后我是按这个偏的位置扎的这边。就这样，等到这些好了之后再扎别的。可能是我没摘这个耳钉的原因，然后眼睛你知道吗，就有点斜。点了一份味山西豆粉啊，还是素的，是素的味山西豆粉，看起来挺不错的。还有一碗肉酱干拌卷粉，醋包，好大一包。最近大理疯狂的下雨，然后疯狂下雨吧，其实也无所谓，主要是好冷啊！看我都换成了这种毛的居家服，屋里才18度，太崩溃了。化个妆，然后试一下这个粉色的唇釉。今天画一个粉色的眼妆，刷子忘拿出来了。
用腮红来画眼影就行了。然后直接拿同一把刷子蘸白色眼影，把眼尾混合一下就行。然后眼皮上抹一点这种珠光粉。早上好。刚刚我在软件上下单了那个生理盐水、幼面线还有红霉素软膏。是的，我的耳洞实在太痒了，然后还有一点点就是刺痛，所以我准备给它清洁一下。现在来分享一下快递吧，还有7个快递没有取。等一会儿雨小一点再去取。我爱吃的泰国的方便面，之前不都是在沃尔玛买的吗？因为在网上买的话，它有好多种口味，一个是我经常吃的冬阴功味儿的，这个好像就是纯辣的，然后海鲜味儿的，咖喱味儿的。这么快，我的那个买的生理盐水什么就到了，好像才20分钟，不到20分钟，非常好。我又新买的咖啡豆，就是那个猛虎拼配的那个，但是最近下雨很潮，都不敢打开了。然后是纸抽，这个叫什么？漫画呀。这个牌子那个纸抽质量特别好，就是它的一张的，就是那个层数特别多，然后不容易破，也不容易掉，就是掉那小白色的那个粉屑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很好。之前不买过好多品牌的，就是一摁下去，感觉也就这么厚吧，但这个你看特别实诚，特别好用，这个纸抽推荐给你们。我还特意带着雨伞出来，以为下雨呢，但我一出来就停了，也是运气比较好。我现在去取快递，还有7个快递没有取。现在来清洁一下我的耳洞，买了3袋的一次性这个幼棉签儿。然后红霉素、软膏、生理盐水，因为最近都不敢就是洗它嘛，总感觉耳朵太脏了，用生理盐水擦一擦比较好。买了一个这样的发酵盒，嘿嘿。买了这种破跟的夹脚鞋，试一下。怎么说呢？穿上感觉有点松，就是那2根绳不够紧，然后就脚容易偏。No， 不行，得退了。哦，是我买的帽子，这种小帽子，看怎么戴啊？应该。头发扎点太高了，后边买的干酪。这个是我在那个 TikTok 上面看一个伪装博主用的，
它是一个眼霜，买的支架，就是我这个相机的支架，要不然有的时候地方不够放。上面这个拧我相机用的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夹手机的，这是个什么？一个遥控的一个小遥控器。相机已经放在这个架子上了，这高度挺好，可以自由调节了。要有时候桌子太矮，然后这相机放的位置怪怪的，这个挺好。妈，我现在正在找茬呢，我妈给我发微信，是以前我外公外婆的照片，让我找他俩。好长啊，这照片。最后这个快递就是一件衣服呢，我买来是配那个刚那个帽子戴的。先试一下，然后跟你们分享展示啊。就是这么个感觉的小吊带，带一个像小围裙的这么一个设计感，然后哈腰也还行，它不露点。然后这个帽子就是配它弄的，这样。拆第8个快递，是我的这个手机的一个全包膜。现在就是不爱用手机壳了，还是裸着，感觉比较得劲儿。因为今年下半年不是18就来了吗？到时候换一下。刚贴完，上面也有点气泡跟那个棱，但是商家说静置，也不是说静置吧，好像自己72小时之内就能恢复，就能消失这些印记什么的，还行吧。磨砂的，这样手不滑倒是。刚才手机贴的那个全包膜，我给撕掉了，然后给退货了。不行，手感不好。特别的刮手，尤其是那个下方那个话筒那个位置，做的不行，不好。非常的好，这个面包最后一次醒发。准备把这个浴室的门擦一擦，拿去污粉。简单的早饭，香香。今天我们得去采购吃的，去一趟沃尔玛，因为沃尔玛那个 app 上面无法送那种，就是像芝士啊，就是那种冷冻冷藏那些吃的，所以就得亲自去一趟沃尔玛了。终于是不再下雨了，阳光明媚。穿戴整齐，准备出门。但是我总感觉这个帽子会掉呢，因为外面风比较大。
然后扣的不是很严实，这帽子有一点点偏大，那怎么办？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我就是打扮成这样，就好多人瞅，好烦啊！我不喜欢一直被别人盯着。就多一个帽子。对，就多一个帽子。特浓抹茶，哇，终于有了原味薯叶！我每次来的这个都没有货了。再来个这个，哎呀，爆米花，我最爱的爆米花。行，喝个豆浆吧，卡皮巴拉。小小肠，他就喜欢吃小小肠。嘿，要找到特价的了，9块9的瑞士碎。OK， 感觉要下雨，是吧？看起来就是有雨的样子。黄焖鸡、烤洋芋、蘸水，这个是什么饭来着？忘了。这个是烤糯米藕片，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又来了一盘蘸水，非常好吃。他说的烤鸡蛋，感觉有点像蒸蛋似的。我们来还电动车了，老板不在，又黑着灯呢，又得等一会儿了。刚才吃那个蘸水好辣，但是好好吃。然后我这个耳骨这个耳钉一直就是突突跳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好难受啊，应该是辣着了。早呀，今天准备强制型的起床，现在才8点12，7点多的时候就被狗吵醒了，然后我老公非常气愤，然后下楼去找那个狗主任小聊了一下，然后回来合计继续睡一会儿，但没睡着嘛，又被流浪狗给吵醒了，然后他又下楼了，跟小区的那个保安一起把那个野狗给撵出去了，就当一件好事儿吧，就可以今天早起，晚上就早点睡，因为最近一段时间晚上睡觉时间都特别的晚，都3点多才睡觉，也行啊。为了让自己精神抖擞起来，我准备尝一下这个抹茶，然后看它好不好喝，然后想把它跟咖啡兑在一起。感觉不太行，它不能跟咖啡兑在一起。你先喝。还是挺了不起的。不难喝。我不喜欢。刚刚又去取快递去了，然后买的野生蘑菇，这个是
反正我买的是真菇，不知道为什么臭臭的。然后今天晚饭就可以做小鸡炖蘑菇了，嘿嘿。然后我还干了一件特别蠢的事儿，我吧单独买一个这种透明的小袋子，然后又买了这个棉签儿。我合计我买这个棉签是散装的那种，然后我想把它放到这种小收纳袋子里边，结果人家里面是带包装的。没事儿，但是我依然会把这个棉签装到那个袋子里的。因为刚开始合计卫生间买个小收纳罐，然后放棉签，但是因为天天洗澡嘛，然后太潮，我怕到时候那个棉签就是滋生一些细菌之类的，然后才这么分开这么买的，买一个这种密封性很强的这种小袋子。结果人家这里面带包装，我就要把它装到这个里边，谁都阻止不了我。这就叫什么？这就叫做仪式感，棉签的仪式感，换新衣。而且我买的这个袋子比它那袋子质量好多了，而且不容易破嘛。你看，这样收纳起来不比它这个袋子好看呀，是吧？就出门在外什么的也可以这么收纳一下子，不也挺好？我喜欢我这个。小鸡炖蘑菇非常权威啊，我们第一次做就非常好吃了。现在来尝一尝。先吃粉皮哦。来帮我手上我不要这个了。只能用一个字来形容，绝，非常的绝。昨天晚上我换了一个耳钉，然后现在我准备都换了，因为昨天换耳钉的时候发现就是也不疼，虽然也出血什么的吧，但是没有别的感觉，可能是天天护理的原因，所以它没有那种感染呢，就发炎的那种症状嘛。需要的几样东西：碘伏，然后生理盐水，然后红霉素软膏，然后把这个耳钉棍儿涂一点红霉素软膏，其他耳洞这几个都换完了，主要那个钉不够长。我耳朵就是比较厚吧，然后那个钉不够长，穿不过去。哎，我穿不过去的时候好疼啊，服了。上面这耳钉没换成功，疼死我了。那个耳钉不行，太短了，得重新买，得买2个1厘米杆长的那个耳骨钉，把上面和这个换了，疼死了。我也是比较着急，我回去这样换完之后就不用换钉了，就这样一直戴着就完事儿了。还得重新买2钉。放电视旁边那个大的龟背竹让我卖掉了，一会儿买家来取。现在就属于什么呢？慢慢的卖掉屋里目前使用率比较低的东西，因为到时候可能就离开大理了。太好笑了，这桌子也卖了，凳子也卖了，这大哥还在这坐着呢，带保安的。